一幢幢粉墙黛瓦的百年老屋，错落有致地镶嵌在皖南宁静优美的大地上。几百年历史的砖瓦楼阁，风雅依然，散发着被时光浸润过的温暖与暗香。萦绕在窄窄的青石街巷中，盘旋在灰白的天际上，而这山水却分明还是这样的灵动清澈，人们分明还在这百年的山水建筑中生动游走。如同时间深处飘出了一首似曾相识的诗歌，完整的让你忘记了过去与现在。你坐在时光的流水上凝望着它，仿佛一幅被时代凝固的历史画卷，仿佛一个遗世独立的东方旧梦。我叫西西南，又名风西、风南、西南，现在已经有近1200岁了。我出生于后唐，鼎盛于明清。曾经的我繁荣昌盛，有西裔首富之称。现在的我有很多宝贵财富，徽派建筑的鼻祖，老屋阁及绿绕亭，江南小都江堰雷鄂，徽派园林荟萃，果园、吊雪园。我还有一片原生态湿地枫阳林，绵延3公里的枫阳林被清澈的枫乐河水环绕着，郁郁葱葱，有天然氧吧之称。我愿意用我婷酮葱翠的枫阳林唤醒您内心的宁静，我愿意用我奔腾不息的枫乐河洗去您的焦躁烦闷。我希望你们能欣赏我，保护我。我梦想这儿是艺术创作的天堂，是旅行者的心灵境地，是国人梦想生活的呈现地，是思想创意自由飞翔的共享地。来吧，走进我，你就是最美的风景。来吧，走进我，让你的梦想与我一起飞。Thank you.